一早就知道你会在这里，等了这么久，我和你终于都可以见面了。知道你这么想见我，我真的很开心。我相信我知道面具后面的你究竟是哪一个，但是没可能的，我师父怎么可能会变得这么邪恶。 Anakin Skywalker 太过脆弱了，我已经毁灭了他。Ahsoka Anakin， 我不会等低你的，今次不会。那你就要死。